首先从盒子内部取出 U 盘，我们每台机器都对应一个对应的 U 盘，取出 U 盘插在机器的后面，然后开机，下面有个按钮，然后我们机器前方也有一个按钮，然后按一下，等待机器启动。然后在使用机器的之前，一定要仔细阅读我们的产品说明书。我们的产品说明书都是配在我们的装配箱中的，请仔细阅读。然后下面进行机器的功能介绍。首先，进入机器会进入输入密码这个界面，然后我们密码是从机器的中间从左向右滑动，然后会出现我们机器的这个密码，然后将这个密码输入，点击确定，就会进入我们的机器的第一个页面。然后我们第一个页面现在主要有3个功能，是左边这3个，在右边和下部分的3个我们是今后进行完善的预留功能。然后我们右上角有一个菜单栏，首先我们先介绍菜单栏的5个功能。第一个键代表返回，第2个键代表重启，第3个键代表关机，第4个键代表返回当前操作，第5个键代表测试模式。首先我们先进行测试模式的讲解。测试模式，先点击测试模式，会显示当前界面，然后拿出我们装配的手柄，我们以小手柄为例，然后先把手柄上部倒一些水，然后拿一个一次性杯子，里面也装一些水，然后将水杯放在上面，然后按下按钮，我们会很明显的发现有3股水柱喷出。在给顾客操作之前，我们可以为顾客演示。操作完成。然后返回。下面来介绍我们的3个功能键。我们先介绍第2个，是创建新病历。点击进入，我们会发现有3个栏子，然后第一个代表姓名，第2个 ID， 第3个是电话，是用来记录顾客信息的。然后我们点击姓名，输入名字，我们可以随意的输入，就根据个人，我们以李四为例，然后输入 ID 也根据自己的需要进行输入，然后输入电话，然后点击保存，然后返回。我们第一个功能是查找顾客信息，我们点进去，我们默认是搜索最近创建的，我们输入一个关键字就可以查找到客人的信息。我们输入一个，发现我们刚才输入的李四在这，点击，然后现在这个界面就代表我们进入李四这个顾客的一些信息。我们点击返回，我们第3个键是体验模式，我们点进去，然后点击开始，就是有一些顾客先来体验，我们可以用第3个模式进行。我们左面是代表
手柄的选择，我们小手柄可以有5个部位进行选择，我们大手柄是只有腹部可以进行选择。我们是以小手柄为例，所以有5个部位。然后我们右面的上半部分是对模式进行选择。我们的模式主要是有3个焦点输出。我们的我们的白色点代表是有效焦点，3焦点分别有7毫米、10毫米和15毫米。然后我们的第一个模式代表15毫米，第二个模式代表是15和7毫米，第三个就有10、7、10、15都有，以此类推。我们的5个模式供您选择，根据顾客的不同需求，您可以进行选择。我们以单焦点为例，然后我们下面有2个模式可以进行操作，一个是引导模式，一个是智能模式。我们首先以引导模式进行讲解。当我们点击选定好3个部分之后，我们的点击右下角的开始键，然后我们进入引导模式，然后首先进行调节摄像头，然后我们先要根据自己的方向调整一下，用自己的手感知一下你的摄像头是否跟你的方向一致。我们左右晃动和前后晃动，发现跟我们方向是一致的。然后放好我们提前做实验用的一个贴。首先我们介绍第一个代表标定范围按钮，我们点击，发现已经识别到。第二个代表划定治疗范围，我们点击就可以划定范围。我们可以尽量多的画一些范围，这样会更加准确。第3步代表十字交叉，主要是用来确定顾客的腹部的肚脐位置，然后用来做腹部的时候可以进行将肚脐位置去除。我们点击，发现会有蓝色圈，然后我们拿走。第4步代表生成治疗点、治疗模拟点，然后我们默认为80%，代表密度，我们可以对密度进行调节。调密度很明显的发现治疗点会有不同的增减，会根据顾客的肥胖程度和需求进行选择。我们默认为80%，然后以80%为例，点击确定。然后我们进入之后，默认为我们是规定治疗点的这种模式，我们会根据自动生成治疗点，然后对顾客进行操作。我们还有个 Freestyle 是自由生成治疗点，然后用手柄在上面，我们会发现它会自动生成治疗点，会根据走。然后 Power 功能键是代表能量，我们现在有10个档位供选择，可以根据不同人的不同需求进行选择。这个部分代表当前操作时间，这个部分代表操作的占本次操作百分比，这个部分代表
跳过的点占的操作的百分比。因为我们的引导模式是可以进行跳过，因为有的顾客身上有一些敏感部位或者有伤疤的部位不可以进行操作，我们可以用 Skip 键对它进行跳过。当然我们在跳过程中，如果您操作过多，也可以用Undo键进行返回。但如果您在 Skip 之后，如果进行了一次治疗，就比如我们进行一次治疗，然后我们就会发现不能在返回之前的治疗一些跳过的点了。然后这个部分代表我们此次操作的总操作点数，然后上面是我们有的点数，我们每操作一次上面就会减一个，然后我们下面会自动加1。然后我们左上角有一个 Running 键，这个 Running 键是用来，比如顾客在操作过程中有一些许偏移的话，然后我们又可以用 Running 键进行重新定位，然后它会帮助我们重新定位到顾客当前的位置上。然后我们下面进行 Fly 模式的讲解，也是先选择部位，然后选择模式，我们点击 Fly 智能 Fly 模式。在 Fly 模式之前，我们要将我们的规定的6个圆点和中间位置都摆放好，因为之后它就可以根据我们摆放的规定的点自动生成。我们的6个点代表的是刚才的手动的划定那个范围，中间的部分代表刚才的十字交叉部分，然后中间的就是一般代表顾客的肚脐位置。然后我们现在点击开始，我们会发现很快的就会帮我们标定出我们所需要治疗的范围。然后其他我们也可以用来选择所需要打的密度，然后之后的操作和刚才我们讲过的引导模式相同。Fly 模式我们介绍完毕。当我们对仪器应用之后，我们要对它进行点那个关闭按钮，然后对仪器进行关机，然后要爱护仪器，等待关机。然后我们要先关闭前面的按钮，然后将后面的电源按钮也关闭，然后取出 U 盘放回原来的位置。